彩虹眷村。台中有一个色彩缤纷的老眷村，临近岭东科技大学，长达50公尺的巷弄，墙面和地板上挂满了人物、动物与色块，富有童趣的在地景点吸引了不少观光客，让原先孤寂的眷村再次热闹了起来。这些涂鸦全都出自于彩虹爷爷黄永富之手。彩虹爷爷说，当初为了排遣无聊才开始画画，没想到受到大家的喜爱，便越画越起劲。左右两边的砖墙彩绘了有趣可爱的图腾，颜色大胆活泼，墙壁对地板也写上平安、感恩等吉祥话。彩虹爷爷黄永富希望来参观的人能得到祝福。彩虹爷爷也说，如果政府不拆，就继续画。至今，彩虹村仍在老爷爷的画笔下，生动地绽放异彩。